来，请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欢迎唐凤正。很高兴在这边跟大家可以分享一些看法。那其实我人才刚从阿里萨贝巴从伊索比亚回来，那礼拜六就要去鹿特丹，就是去就是荷兰那边了。那所以很高兴在这个中间有一个机会跟大家互动。我的演讲的结构时间结构刚才已经讲了，就是大概接下来一小时左右。空间结构上面就要麻烦大家扫这个 QR code， 如果扫不到的话也可以手动进入 slido.com， 然后输入11015，井号不用输入，那也是一样的意思。那大家就会到这个匿名的聊天室。那匿名的好处是说大家可以自己取名字，像目前第一名的叫好奇宝宝啊，那就是可以自己取名字。那就比起举手发问来讲，可以在别人正在用麦克风的时候还是可以发问，而且呢打问问题也不用打个七折八折啊之类的，因为反正大家都在滑手机嘛，没有人知道是你问的。的这种情况下那就可以问问题，那最新的会跑在底下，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是说，如果你看到别人问的问题你也想要问的话，你就可以按赞就可以了，赞的数量越多会自动跑到上面，那这样我就知道说在场的朋友里面比较多朋友希望我回答这个问题。那如果说到了一小时到了的时候还没有办法回答到全部的问题的话，就先跟各位说抱歉，但是我会看过全部的问题。那如果一小时还没有到就已经全部回答完也没有人要举手的话，那我们就提早结束。不过从来没有提早结束过来，我也觉得今天会提早结束。好，那就这样子。那任何时候举手发言的优先顺序是包括现场的，那所以我想我们这边有很多无线麦克风嘛，那所以都很随时欢迎就是举手然后来一个对谈这样。好，所以这个结构大家 OK， 那我就开始了。好，那有20位朋友们响应这位好奇宝宝的询问，想要问说对于 fake news 的打击啊，政府有什么好的策略。政府的第一个好的策略，而且我们已经执行超过一年了，就是不要用假新闻三个字。那为什么呢？因为 journalism 跟 news 其实在台湾都翻成新闻嘛，新闻系、新闻工作者、新闻训练、新闻素养、新闻纸，对不对？那所以这就形成了一个困难，就是它既可以用来去形容说，哎，新闻记者他做新闻工作，那做出来的只是刚好，因为他可能核实的过程出了一些差错，所以它的内容是有问题的 misinformation。或者是说他不是新闻纸，也不是新闻工作者，他冒充新闻工作者做出一个乍看是新闻但是根本就不是的东西，那disinformation。那又或者是说他是新闻工作然后产出也是对的，那但是被人恶意的配了一张图，配了一张标题，然后在那边疯传，这是所谓的 malinformation。 那不管是 misinformation、 disinformation、 malinformation， 其实它的定义域是不太重叠的。那当我们用假新闻三个词去形容定义域不重叠的三件事情的时候，就很容易失焦，不是就一定会失焦。那所以这种情况下我们已经一年多在行政院不用这三个字，那不用这三个字不表示不处理这个问题了。所以这个在这个蔡英文总统的这个指示下，我们在行政院有一个假新闻危害防治，对不起，假讯息被影响了，假讯息危害防治的一个小组。那在这里面我们把假讯息的定义用了现有的在法律上面已经存在的三个法律概念把它结合起来，就是它必须是故意的，它必须是虚假的，而且它必须造成危害，而且这个危害必须是对公众的危害。好比像在传染病防治的时候，在出现天灾的时候，在选举罢免的时候等等，它危害的是整个社会的体制，整个社会的互信，整个社会的安全，而不是说危害特定的部长的形象，那个就是好的新闻工作而已啊。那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如果你同时成立故意虚假危害，其实在我们目前的法律里面已经有非常多的法律已经在处理这样子的事情，只是说他们里面的用词常常都还是新闻纸、广播等等等等，它没有延伸到数位的这个通讯传播上面。所以说我们在之前已经有了三波的修法的法案，在立法院已经通过了一些了，就是去 upgrade 这个法里面提到的媒介，那把它从类比的媒介因为它是列举嘛，从类比的媒介加上数位通讯传播的媒介，等于就是说如果你拿一个大声公在那边说这个现在这个 SARS 流行请大家赶快逃命，那事实上没有，或者反过来更糟糕的，就明明正在流行你说没有而且是故意的，是你明知道没有然后还这样子做的话，那这样子本来在法律里就有一些处罚，那我们现在是把它升级
及到这个数位的部分，那所以这个是这个定义。那我们为什么要采取这个很多朋友们会说比较保守的法律的打击面的定义呢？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台湾按照这个 CIVICUS这个人权组织，它的 Civics Monitor 是我们附近的所有管辖领域里面唯一没有因为 Disinformation Crisis 而去让一个部长的话去somehow 有能力去控制一个新闻记者的话，我们旁边的很多管辖领域，我就不点名了，当然不是说旁边那个这个沦陷重灾区哦，就是一些这个咖啡色的或者是深褐色的管辖领域，常常都会感觉到一个 temptation， 就是说新闻记者真的很烦很麻烦，那我们就刚好趁着 disinformation 这样一个情况，就赶快通过一些法律，然后就让一个部长可以随时叫一个新闻记者去刊登更正启事啊，或者是下架啊，或怎么样。那这样子的话当然是所谓的国际民退啦。那但是在台湾我们是不可能这样子的，因为第一个大家很多都还记得戒严嘛，不会想要走回头路。那第二个是说我们这边民间部门社会部门的这个正当性基本上是比政府来的高的，大家比较信任他的这个社会团体，比较不信任政府啊，所以我们如果想要做这种事情的话马上就被占领了。所以因为这样的关系，所以就是五年前大家还记得吗？对，那所以意思就是说我们不可能通过像我们附近的这些管辖领域通过的法案。那但是运气也很好，因为德不孤必有邻，虽然这个邻有一点点远，对，好比像说在这个太平洋的这个对岸，就是那不管是加拿大啊，或者是美国，那当然尤其是美国的西岸，那其实他们是采取像这种就是尽量不侵害人权的方式来处理假讯息的危害。那当然纽澳啊，那这个欧洲啊、北欧啊等等，大概都英国啊都是用这样，现在都要分开讲了，我不是很习惯。欧洲跟英国啊都是用这样子的方式，在处理假讯息的危害，所以我们就很容易的去结合这些网友来一起处理。那我们综合各国的经验，我们在2017年的年初有我有在那个当时的行政院会上面，解锁一下。对，在行政院会上面呢，有这个提出一个概念，叫做公开快速结构化。简单的来讲，就是说为什么谣言会流传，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它动员的人的一个情绪。就是大家可能有这样子一个经验，就是你从 LINE 上面或者 Facebook 随便什么接到你的朋友的一个讯息，如果这个讯息是 personal 的，好比像他约你说，哎，那要不要出去打球啊，打棒球什么之类的话，那这样子的话，他会跟你是一个就是 personal relationship。但是如果他现在是转一个这种让人一看之后就很愤怒的这样子一种讯息的话，它有点像是 free rider， 就是说他 abuse 你中间本来已经形成的信任关系，然后呢只是因为他感到愤怒，那所以呢就让你感到愤怒。愤怒我们知道是一个负向情绪，所以说大家就会尽可能的快速想要摆脱这个情绪。那在整个手机画面上面唯一能够摆脱这个情绪的看起来只有分享这个按钮，因为它可以把愤怒这个情绪转化成愤慨这个情绪啊。愤怒是自己一个人的无力感，愤慨是很多人的有力感，我们一起来报复啊，一起来这个贬义这个人啊等等之类之类。虽然是说会造成负面的社会外部性啊，但是至少在参与愤慨的人是觉得很正向的。那所以这个时候就是大家都会被引诱去按分享。那按了分享之后，哎，心情好一点了，猛一看，哎，对不起，是假的啊，但是你已经传出去了。所以这个在公共卫生上面就是很容易造成一种心灵的这个流感的这样子一种情况啊，一传十十传百。所以我们如果要解决这个问题，如果用公共卫生的角度来看的话，那简单来讲就是要这个强身健体，预防接种嘛。那预防接种的这个部分，我们就是透过这个欢乐来做到啊。那我的这个有一个朋友，他叫张志奇，常常做图文不符啊、志奇七七啊这些科学普及的这些工作嘛。那他就组了一个党，就叫做欢乐无法党。那欢乐无法党在做的就是做的事情，大概就是透过幽默的方式来进行结构化的一个说明。那其实早在欢乐无法党成立之前，我们从2017年的提出公开快速结构化之后，就一直在找寻这个欢乐无法党守护的党的这个结构，就是怎么样子才能够让我们正确讯息的澄清的流传，比起假的讯息来讲，要来的有梗，要来的快速。那在徐国勇前发言人跟古拉斯有大卡发言人的这个辛苦的工作之
长，他们要求每个部会都要在4个小时之内，从有一个谣言开始延上，就是开始传染的时候，我们就要马上做出一个比这个谣言还会传的一个梗图来。那现在呢，大部分的这个小编在经过这么久的训练之后，其实都已经在60分钟之内，如果他是面对人民的，好像内政部的小编、教育部那个很爱画漫画的，海委会的那个我可能不会救你，或者是那个很多啦，农委会的等等的这些朋友们啊，都现在都有能力在60分钟之内去做出这样一个梗图。我们的梗图有所谓的222原则，就是说，第一个，它的标题必须要是20个字以内就可以快速澄清一个东西，整个梗图必须要能够放在一个手机画面上，而不需要卷动啊。那第一个就是说，它的标题7天内染发烫发会罚100万，这对坊间谣言是假的。接下来它的内文必须要在200字之内啊。一位年轻的院长说，就算我现在没有头发也不会这样子惩罚大家的。那底下一行小字，我们做的是2021年的时候需要这个染发的药剂的厂商去标示它的成分而已嘛，没有什么太严重的事情，不是发染头发烫头发的人。那22的第三个就是说，你要有2张图，而第二张一定要是梗图。那所以说呢，这个有一位年纪比较大的院长说，不过如果一个礼拜里面只染烫你的头发，它会伤头发，虽然不伤荷包了，严重的时候会跟这位院长一样。对，那所以我看刚刚大家在3个阶段多少都有效嘛，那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就发现说，哦，这个真的很欢乐，而且它真的很有传染力。大家如果这个在搜寻引擎去找7天内染发烫发，本来那张谣言的图你已经完全找不到了，全部都是这张梗图啊，所以它就完全成功的完成了我们叫做迷因工程啊 ，mimetic engineer 的这样子一个效果。那我们也有这个数据证明说，你只要看过这个，而且有效果，那同样的这个题目，什么7天染发烫发，它就不再能够动员你的愤慨的情绪，因为在脑里面。如果有看过 Inside Out 脑筋急转弯的话，就是乐乐跟怒怒啊，它是一次只能有一个在控制台前面的。所以说，当你这个就是记忆的水晶球，如果你没看过电影，不会知道我讲什么了。但是无论如何，就是说这个形成了一个长期记忆之后，你一看到这个就是联想到乐乐呢，乐乐就占据了主控台。那这个时候怒怒就没有办法占据主控台，所以个人的愤怒的情绪一下就会透过幽默的生化作用而变成欢乐的情绪。那变成欢乐的情绪之后，你就免疫了。之后这个题目再也没有办法动员你去进行分开的这个动员，那所以这个是我们就是已经找出来的一个结构，那也有跟全世界分享。那当然有很多时候它并不是恶意的操纵的学习，它只是不小心去转传。那这个通常是发生在就是关心家人，各位可能也收到过很多家人的讯息，说什么跟什么一起吃的话会怎么样，或者是什么如果微波的话会发生什么事情，或者是吃什么水果就可以不得什么病啊，大概都是这3个结构了。当然还有很多东西，对。那这种当然就是如果你是学这个医学或者是营养的话，当然是会觉得说为什么我们的正确资讯一直都传不出去。为什么什么微博会怎么样的这个资讯会不断的流传啊？那其实原因很简单嘛，因为大家就是想要关心家人嘛，这是他关心家人的一个办法。那所以说我们现在就跟很多的这个大的媒体平台合作，好比像说有签自律原则的，就是包含 LINE、Facebook、Yahoo、Google、PTT 等人，他们都同意说就像20年以前，我们在我的邮件信箱里面也常常接到这种看起来好像很关心我，但是实际上就是垃圾邮件的这样子一些邮件嘛。好比像说，常常就会有一些皇室的贵族说，什么他有什么1亿元想要运出他的国家，你说只要付他5万块钱的手续费的话，借他一个账户，他就可以分你10%啊什么之类的。我看有人在点头，表示年纪比较大，因为年轻人大概不会再看到这种东西了啊。对，那我在当年其实真的很严重，在大概2000年的时候，我记得比尔盖茨当时还说 ，email 因为没有收邮票钱才会发生这种事情，如果收了邮票钱就不会发生这种事情，所以他倡议说 email 应该收邮票钱，不然 email 要完蛋了哦。不过后来我们发现说，其实问题的解决并不是靠 email 收邮票钱，也不是靠立了什么法律，而是说我们去说服所有的这些 email 的邮件的提供商。提供一个检举的这样子一个按钮，或者是说，如果你现在用的是就是像一些像 mail client 啊等等的话，它常常是会有一个类似像
就是这种按钮嘛，就是它是把它封存，但是它还是垃圾邮件这样子，就有点像垃圾分类嘛，就是一些是就是易燃的啊，一些没有那么易燃，然后你把它这样放进去。那放进去其实它是象征着一个贡献的一个动作，因为 email 理论上它是个人通讯，个人通讯的意思就是说我们不应该就是去让别人能够看，但是呢，像刚刚讲的这些 again 它是 free rider， 就是它是 abuse 你的 email 的信箱，所以这个时候当我说它是诈骗垃圾的时候，我就是把它贡献出来到世界性的一个组织叫做 Spam House。 那 Spam House 呢是一个非盈利为目的的一个社会部门，它做的事情就是分享所有这些自愿勇于检举的朋友们后面的这封信它的传送路径，然后试着用人工智慧，当时我们只有这个 Bayesian 的 filtering 啊，但是也还不错了啊， Bayesian 也是很厉害的，不是什么都要用 deep learning， 但是 anyway 就是说我们就分析出来之后，再想要做发同样类似的信件的朋友，他的信件就会跑到大家的垃圾邮件资料夹，就不会再跑到收件夹了，就不会浪费大家的时间。那他算一算无利可图，所以就算了。所以我们现在呢，好像说在 LINE 上面就从开始有真的假的 Kofax.org 开始，就大家都可以开始检举。那现在 LINE 当然就把它放在他自己的官方的账号的一部分，他自己本身就有一个官方的谣言澄清的这个账号，所以如果大家有空看这个 Fact Checker 点 LINE 点 me 的话呢，他们就可以一下子就说哦，今天一共有14万的见义勇为的朋友，一共举报了不重复的3万个这样子的就是错讯息。那目前连上的是每天一颗百香果，可以预防心脏病。好，那这个对，然后上面已经贴了这个不实啊，就是台湾市查核中心已经去查核过了，而且是确定说它其实是不实的啊。那然后而且它是非常清楚的，在这边去说他到底分析了什么，问了内湖国泰诊所的营养师啊，然后这个他一开始是哪里来的啊，然后什么什么之类之类的，而且还有参考资料啊、食药署啊、论文啊什么之类的，这个非常的具有这个学术的研究精神。但是无论如何，就是说它其实是一个教学嘛，它教大家说以后看到这个的时候，你只要沿着这样子的方法，你就可以自己去做事实查核的工作。虽然它也是在培养更多的事实查核者。那当时台湾事实查核中心确定说，哎，它真的是不实的，经过这样公开举证的程序之后，其实它不是只是在 LINE 上面，它会去回到就是当初分享的这位朋友，透过 LINE 本身，透过趋势科技，透过美玉仪等等的方法，而是说他也会进入一个共用的资料库。所以像 Facebook， 如果有人想要再分享这样子的讯息的话，那他就不会再碰到那么多的观众，因为 Facebook 会在演算法把它调降，让它不是下架，但是你要卷大概2个小时才会看得到，所以意思就是看不到啊。这跟放到垃圾邮件资料夹是完全一样的道理。那虽然不是下架，但是就是没有人看得到。但是如果你专门去那个朋友那个墙上，你当然还是会看到，但是看到之后你会发现底下也有一行小字去说台湾市场和中心已经查核它是错误，它有一个相关的连结，你可以去核实。那你如果一行分享的话，那它也会跳出来问说，你确定要分享吗？你要先看一下就是百香果的这篇调查报告啊，我想百香果应该是最安全的啊，没有用任何其他有政治性的不是讯息，对不对？好，那所以这样子的话，其实大家一方面我们刚刚的梗图是让澄清的讯息可以扩散更广，那我们这边的及时的查核进入演算法是让已经查核为不实的讯息扩散的更少。那这两个的共同特色就是说，其实这跟行政部门没有特权啊，任何人都可以做60分钟之内回应的事情啊。那所有在做市场的中心的这些朋友们也都是新闻工作者啊，那其实并没有任何就是让一个部长的话或一个政委的话比起一个新闻记者的话要来得高的这种社会的不好的影响。那这种形态的网络治理在台湾，不管是 iWin 或者是当年我们处理垃圾诈骗邮件的时候，其实本来就是这种一臂之遥，用社会部门的就是正当性来团结其他部门的这个解决方法。不过当然就会有朋友问啦，但是选举毕竟是一个非常时期嘛，因为如果你透过这个就是舆论操纵的方式，那尤其是破坏这个民主体制本身的话，那会影响到大家对于选制本身的信心哦。那所以我们目前就是说，在选举的时候，对于用金钱来影响选举，这个叫什么叫政治现金嘛？我们好不容易经过了很多年的倡议，说服了监察院去把他自己做监察的那些 raw data， 现在全部都结构化的公布在网络上，所以你在 GitHub 上面就可以看到任何资料
教新闻学的人，任何的分析的朋友们，拿着去上一次的那个选举的所有的主笔的资料，是统计资料，去进行金流的分析、金主的分析等等，它是完全透明，全世界应该是最透明的之一。但是就是因为我们的政治献金法现在这么透明，人人都可以当监察院，所以就变成说，我们在上次选举观察到，如果你有钱的话，你不会走政治献金，你会跑去这个社群平台帮他买精准投放的广告，因为那个部分是不用申报，然后也无从揭露，而且境外资金来源其实上也蛮多的。光是 Facebook 在那个时候就已经赚了这个境外的，就是旁边的一些管辖领域很多钱，不是蛮奇怪的，因为他们里面没有 Facebook 可以看嘛，所以这些钱应该都是丢到外面去了。那所以我们在这一次就是透过立法以及刚刚的那个自律守则的方式，给他们两个选择嘛，你要嘛就是比照我们的监察院公开，所有的政治性质的这种广告都必须要逐笔的这个揭露，他到底下了什么广告，下给哪些人，他的投放的方式是什么，他的讯息是什么，他到底传播到什么地方去，而且选完之后也不可以撤下来，也要让大家能够去做这样子当责的这种分析，而且登广告的人他必须要就是我们这边有这个身份证的人，那所以这个时候他一定可以追得到，不但是金流，就是那个人也可以追得到啊。那不然的话，如果你觉得你现在的系统还没有办法做到这个程度，好比方说 Google 的话，那他就干脆禁止政治广告、竞选广告就好了。Twitter 也是直接禁止，那 Facebook 是走这个就是比较政治现金揭露的这个方式。那所以这个我觉得是很重要的，因为它可以确保说大家不会因为说这个演算法的精准投放而去影响到对民主制度的信心。因为如果你透过精准投放，你本来就可以先算到一群人，这群人是怎么样看我们底下的说台湾事实查核中心已经查核它为假，或者是分享之前请先三思，但是你就预先挑好一群人，他是怎么样都会相信的这些人就好了。那所以我们现在就是等于是用钱去操纵这个精准投放这件事情，我们要么就是彻底揭露，要么就是不准这样做。那当然境外的朋友们是也不可以这样子做的，所以大概就是透过这三道防线来处理假讯息的扩散，但在这个过程里面去就是坚守我们的就是集会结社言论等等的这些自由。希望有回答到这位朋友的这个问题。好，那如果要举手追问的话也是可以啊，不然我们就往下了。那有一位什么都管的馆长跟32位朋友问了一个很长的问题。令人忧心的台湾少子化冲击大学经营困难，学校的图书馆经费锐减，深刻影响了学术资源，电子资料库的购买，台湾的学术界也将无法掌握国际研究的第一手资料。图书馆界希望能够比照国外的做法，以政府经费购买重要电子的资料库免费提供大学使用，以免台湾的竞争力低落。我想跟其政委能够予以协助啊，谢谢。好，对，好，谢谢。这个是严格来讲不是问题啊，应该算是请托吧。当然基础研究是非常重要啊，但是大家不要就是也这个努力争取一下这个 open access 啊，这个 overlay 啊。那其实大家可能知道我们的学术研究的那个系统本来就是说你如果主要是用纳税人的钱的话，那研究成果除非是指营业秘密啊等等相关的部分可以把它稍微这个和谐一下之外，其他的部分都是必须要是以公开为原则嘛。那我们从明年开始也开始说，如果你用到一些资料，那你透过这些资料的运算达到你的研究里面的结果的话，那其实如果没有这些资料的话，其实我要怎么样重现你的研究结果，那其实这个也是学术界的一个很 focus 的一个问题嘛。那所以后来我们现在就是有一个鼓励的措施，就是也希望大家尽可能的把资料去共享出来。那这样子的话，其实这个就是一个怎么讲，一个 mechanism design， 一个诱因设计。如果在世界上大部分的朋友们都开始这样做的话，那自然这个问题就消失了。但是当一部分的朋友有这样做，一部分朋友没有这样做的时候，就像我们现在所待的这个转衔期啊，这确实是会对大家工作产生一些影响。我并不是想要说这个没有影响的这件事情。那其实我自己的经验可能是比较 bias 的，就是我自己是15岁的时候就没有继续念书了，那我就是开始念这个网站了啊。那当时我就是发现了网络上有一个好棒的康奈尔大学的 archive.org 的这个网址，当然现在有 bio archive 嘛，现在有 social archive， 我现在还在 social archive 上面发 paper 啊。那所以我当时的想法就是说，我要做科展，我做科展，我做文献研究的时候，我就发现说奇怪，为什么这个纸本的东西都是10年以前的研究结果，但是我在这个上面就好像 BBS 站一样，就是有很多的刊板嘛。那 BBS 上面 po 的可能是很多是废文嘛，这边 po 的都是论文啊，含金量是非常高的，所以我在。
当时我的课展题目是 AI 嘛，那就是做这个linguistic inference， 那所以我在上面就一下子就可以看到非常多最新的研究成果，所以当时我是北正国中应该二年级吧，我就去跟我的校长杜维斌校长，然后很兴奋说校长你跟我说我要念这个十年的书啊，考什么 GRE 什么东西啊，然后要跑去我喜欢的研究者的研究室啊，我记得当时是 Douglas Hofstadter 啊，他在 Indiana 嘛，然后那我才能够去当他的 postdoc 啊，才能够一起做一些研究啊等等，然后我就跟校长说，可是你看这个他们家的 lab 的都有 preprint 在 archive 上面，那我只是因为底下都有 contact email 嘛，我就写个信过去，哎，说我觉得哪里有问题啊，我觉得哪里可以做得更好等等，他隔着荧幕根本不知道我才15岁，所以他就把我当做另外一个研究者。后来大概到我17岁的时候 Hofstadter 本人回信，而且他用汉语拼音，我英文都白写了，因为他根本不懂中文。简单来讲就是说我好像可以跳过这10年 的工作，我就直接开始去做这种尖端的研究，那校长就就是很认真啊，他就把我 print out 这样子看了大概1分多钟，然后他很认真的思考，然后他就说你明天不用来上学了，我会帮你这个管教育局那边，意思就是说督学来问的话他会帮我瞒着督学，因为当时完全还是就是没有自愿就学的这个概念嘛，就是没有实验教育的概念嘛，其实是所谓强制学习强迫学习条例，所以如果校长不帮我照的话我就要罚款了，所以从那个时候开始我对这个公部门创新都非常的有信心，所以 anyway 我的 point 是说在当时因为我们领域的朋友们就是artificial intelligence的朋友们都大概觉得说自己的 model 自己的这些东西很可能因为当时就是还在这个冬天春天不接的那个时候啊，大家都觉得说我们就是要取暖，就是要有这样子一种就是用透过 open access 去让大家对这个的兴趣还保持住的方法，那就是像现在这个 AI 已经大红大紫了大概3年了嘛，那但是大家都还是保持着蛮好的这样子一个传统嘛，我们看到 open AI 我们看到大部分这个这些 model 其实到某个程度其实它就公开给大家去取用，所以我们这个 field 至少到现在不管 computational linguistics 还是programming languages 其实都还保持着这样子一个传统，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其实它的学术门槛就比较低，而且它让我这些就是年纪比较轻就想要有所贡献的人可以非常容易的有所贡献，所以你问我我就会很 bias， 但是运气很好就是我不管这部分的经费啊，所以但是我是很诚实的跟大家讲，就是说我真的觉得说就是单独的去跟这些中间商，我就不讲名字了，就是一开头的一些这些中间商去 negotiate， 就是这真的不容易，那但是如果大家透过这个就是 regulatory 的 collaboration 啊，就是各国都开始往这个方向去进行谈判的话，其实我们还是会有一些 lobbying power， 那我有很多朋友其实自己就是在 run 这种所谓 overlay journal， 就是他在 open access 的过程里面透过自己建立一套 peer review 系统完全是去绕过这些，那我也理解说不是每个领域现在都有这个文化，我不是说我们领域一定要这个就是硬套在各位的领域上，只是说我自己的第一手经验会限制我对这件事情的了解，那我对这件事情的了解一向就是 Aaron Schwartz 的那种了解啊，所以就是 I'm sorry I'm biased， 但是运气很好，这个我就是太管这方面的经费这样子，所以但是我就是这个请托我了解，然后也可以就是如果其他政委问到的话我们也可以讨论一下，那我就不会像刚刚那样子就是 strictly personally speaking 那样子去倡议啊。有26位现在30位朋友们问说我自学的经验要怎么样推展图书馆的资源，非常好的问题。我自己在自学的时候其实图书馆是我非常大的一个帮助，不管是就是纸本的图书馆或者是线上的图书馆，甚至它只是让我知道说有这样子一本书存在，其实对我就已经有非常大的帮助，那而且在当时就是时间为分类啊等等这种分类学啊，因为我爸妈都非常喜欢买书，我爸只要一有闲钱就拿去买书，所以我们家里是非常非常多书啊。我一开始认得字的时候，可能就有大概10000本书，然后就想办法这样子看。那他们自己也没办法管理，那所以后来我记忆中最早的记忆之一，就是这个陪我爸妈，然后在家里他们买的书上面贴度与拾金为编号，所以就是对这个分类学啊，就是从小教起。我那时候可能才5、6岁，对，
所以其实就是我一直都很有 affinity， 就是说当时就是像我在小学二年级，就是在家自学了一段时间的时候，其实我妈也都是带我去图书馆。所以我觉得图书馆的一个特色就是它 open up possibility， 就算关只是看那些书的封面，都可以了解到说，其实这就好像我在小的时候好像有做过一个比喻，就是说我觉得就是时间会分类，它就好像天上的这个星座了，就是说有非常非常多的行星嘛，那它其实没有一个很 logical 的一个分类，所以大家就觉得说啊，那这些像的，那我们就把它叫半人马，就把它叫什么之类的。那所以这个是蛮不错的，而且还可以用来算命啊。那但是可能没有人用多维时间来算命，但是我的意思是说，它是让人能够一下就了解到这个天空的浩瀚，而不会完全被这个星星的数量所迷惑。不过后来我年纪比较大了，就是开始做自己的研究的时候，那当时我做的现在可能会叫做social interaction design， 就是社会互动设计，或者是叫做网络社会学啊，或什么。可当时都没有这些字，就是完全这些星座没有被命名，而且它跟一大堆领域都重叠。那当时有一本书，就是算是我的启蒙书之一，叫就 Consilience， 就是各个学门之间互相汇流啊，大概就是在讲这件事情。那所以后来我就有一个 intuition， 就是说，哎，这就好像我自己有一个研究方向，那个方向刚好是从这颗星星开始，虽然它是某个星座的尾端，那但是它旁边有一些别的星座的星星，所以我就好像是在画自己的星座的这样子一个概念，然后去做出一个就是我们现在生理国家课刚说一生一课表嘛，那我当时就好像觉得说，哎，这是一个新的学门。那但是其实这样子做是对一个学习者来讲非常 liberating， 因为你在你的现有的学门里面，如果分科分类的话，那不免就会像是在一个已经画好的跑道上面，让大家鸣枪起跑。然后呢，你在这个领域，你到的 state of the art， 就发现说大家都跑得很快，所以毕竟还是有跑第一名、第二名、第三名啊等等的这样子一个状况。那更不要说我们在这个国民教育阶段，多少就会考试的成绩，其实我一直不知道为什么考试成绩要分享给其他同学看啊。那但是就会这个分出一二三名来。那这个时候大家对这个就是不能输在起跑点上，就会开始有一些不好的一些联想，尤其是 core competency 啊，在当时不知道为什么资讯领域的朋友把它翻成核心竞争力，明明就是核心职能嘛，我们现在翻成核心素养。那但是当年翻成核心竞争力就翻错了，那所以就会变成是说，那我明明是内在的东西，把它变成一种外在的非常不稳定的自信心来源。这个我们花了10年才在课纲里面把它解决掉。但无论如何，就是说不管是翻译的错误或者是文化的问题，总之这种鸣枪起跑的 metaphor 一直都存在台湾的很多学习者里面。但是我当时就决定说，哎，那我一转身我就找到我自己的研究方向，现在还没有名字，我就往那个方向去跑，我就赢在起跑点上，因为没有人跑这个方向， by definition 我就第一名。而且我会越往那个方向靠近，我越发现说，哎，从不同的领域的，从人文领域的，从这个哲学的，从历史的，从社会学的，从这些，那或者是我们这边 hard sciences 的这些neuroscience 啊等等，哎，也都在往这个方向跑。所以我的朋友就不是跟我在同一个地方往同一个方向跑这些人，而是从不同的方向想要聚集到这个新的 constellation 的这些人。那所以按照定义，我们就好像拼拼图一样，又没有人知道这个到底是在干嘛，所以我们就是互补的关系，而不是像这边是一个竞争的关系。所以我觉得后来我到MIT Media Lab 认识一些朋友之后，他们把这个叫做 anti-disciplinary， 就是从一开始就故意不要去有特定的学门的这样一个概念。但是如果不是就是有图书馆的这样子一套编目系统的话，其实我们也没有办法去做这样子的重组，就是你得先有这个 taxonomy， 或者至少有一个 ontology， 你才能开始创造出你自己的 ontology 来。所以我觉得这个还是基础，没有这个基础的话，我们自己随便乱抓，大概是不太可能抓到靠近在一起的一些行星。所以我作为一个学习者，从很小的时候开始就是先知道说有这样子的一些星座等等，到后来开始找出自己的方向，我觉得就是从小学这个时间分类啊是非常有帮助的，这是一点个人经验了。好，不是说你一定要教你小孩子是这样分类的意思。OK， 好，那在有30位朋友们问说，在 Open Science 底下有 Open Data、Open Source、Open Peer Review、Open Access、Open Educational Resource， 我觉得哪一个是最急切需要推动的？这个我有一个标准答案，就是 Broadband as Human Right， 就是宽频人权是最需要推动的。那这个是一个在我们国际上面大部分做数位政府的人都会碰到的一个课题，就是说如果他的国家幅员广大，那他花很多纳税人的钱去做 Open Access、Open Peer Review、Open Source、Open
data， 那他就会碰到一个正当性冲击，就是说在他的国家里面，那些没有办法禁用就取用到网络的朋友，那些没有办法用快速连线的朋友，那些连线频宽费用很贵的这些朋友，那这些朋友就会觉得说，你越做这些，你实质上面虽然你说你是 Pareto improvement， 你没有把我就是拿就是退后，但是你把所有其他人往前进，但是这个 improvement 是 exponential， 所以事实上你就是把它 left behind， 就是它是 exclusionary 的这样子一种 policy。那在台湾我们要推这些 policy 的一个先决条件，就是在台湾任何地方你都应该要连得上宽频网络，应该至少都要有，如果你想接取到 10 megabits per second 的话，你就应该要可以接取到，如果接取不到就是我的错。所以在这个情况下我们的玉山好比像说接近了4000公尺嘛，每年还在涨5公分，所以有一天应该会到4000公尺啊。对，玉山就是上面现在有 4G 嘛，所以你用 4G 就可以连线。那或者是我们的就是 South Pacific Islands， 好比像说我不知道东沙啊、太平啊等等，竟然也有4G的基地台。那所以在这个上面大家都可以用499，这个不是我们故意的，不小心大家就可以用每个月499块台币去存取无限制的这个频宽。那在偏乡或者在离岛，甚至我们就是会有 Digital Opportunity Center 嘛，所以任何人如果没有平板啊等等的话，他可以去他的图书馆，或者是他附近的学校图书馆，或者是他部落的文件站，或者他的数位机会中心等等，去使用这些器具等等。那所以我们因为是透过这种所谓 fanatical commitment， 就是非常狂热的这种对于宽频人群的执着，我们目前在偏向离岛等等这些地区，大概已经有98%的 coverage 都有 10 megabits per second。那有一些还没有的那2%，很多都已经3000公尺上下的地方了。我们徐国勇部长甚至说，这个黑鹰直升机就是他们救灾用的那个直升机啊，有这个训练的趟次，它可以在训练的趟次里面，碰巧就帮大家再就是加一些基地台，或者是再做一些木屋，所以可以说是这个非常非常死忠的狂热。我们在国际上很少看到这么狂热的，所以我们一定要把100%的地方都有宽频可以使用。但是确实，唯有当我们这样子做的时候，我们才能够在上面架这些上层建筑，而不会让任何一些朋友们觉得说他被排除在共同体之外。那尤其当我们把的民主程序本身，好比像说我们 join 的这个平台，大家可能看到上面有联署啊，有这个参与式预算啊等等这些功能，我们现在已经有大概1000万个使用者。那考虑到台湾2300万人，其实已经非常大的这个量。那我们一直很 proud， 就是说我们不会因为是城市或者乡村地区的不同，而有对这个参与上面的这个差异。所以我觉得就是 inclusion 就是最急切需要推动的。有了 inclusion 之后，每一个不同的社群，当然它有它自己的 priority， 看它比较接近机器还是比较接近人，它可能 priority 不一样。但至少我们不会说这样子，我们就把想要进入这个学门的朋友挡在这个千里之外 literally。好，那我们有20分钟。有30位朋友们响应这个问题，问说图书馆应该怎么样创新服务啊？我目前还没有接到图书馆的服务再造的案子，不过有一个很像的，就是我们的内阁的一个成员呢、啊，就是叫做故宫，这个也是国际上面没有听说过的一件事情啊，就是博物馆是内阁的成员，可能是要就是代表这个。我也不知道代表什么了，但是无论如何就是说故宫无论如何就是我们的那个成员嘛。对，那当然他只有他的这个历史原因嘛。那总之这个我们吴院长刚上台的时候就说他要去进行服务流程的再造，那我一看实在太好了，可是其实我没有办法跑去故宫，那时候还有别的会议，所以我的幕僚就跑去故宫，然后就把我这个召唤过去啊。我现在都是这样子开会的，今天凌晨在罗马，然后很多联合国的会议，因为大家都知道机器人不用护照嘛，这样子就进去了，所以在这种时候就是我就很容易的就可以跟故宫院长啊有一个视讯的座谈。那他很高兴说就是需要这样子的创新，那所以呢我们就去实际去跟他们的主管，其实就是 empower the people closest to the pain， 就是说这些 middle management 他们每天到底正在碰到什么问题，你不需要去做太多的想象，其实你去一下子访谈，他们就会告诉你说假日人潮很多，排队很浪费时间，线上购票只支持一个票种，而且都是外国人在买，因为本国人都不知道故宫可以线上
股票，对，因为他要收你外国人的费率，你大概也不会想要。然后还有就是买票那个动线非常的不清楚，所以其实你就从一开始就是大家到底有哪些事情是比较冗的，冗我们在资讯科学上叫 trivial， 就是说它的结构简单嘛，输入简单，输出简单，每个人来做都只有0到100分，以及速度的差别而已。做的时候，每个人都觉得自己像工具人的这些部分呢、啊，我们就可以优先把它自动化掉。但可能大家会听到这个自动化，或听到电子化、啊、这些，会觉得说那是不是就是无纸化？其实我们数位流程设计并不是无纸化，纸也是一个可以用的媒材。我们是重点是说把所有这些人。本来看起来好像是各自有各自的立场，聚集在同一个地方，然后大家自己就是把自己的想法抛出来，然后集思广益，然后一起去做设计。那如果对这一套有兴趣的话，就是我们有一个叫做政府数位服务准则 GDSG， 那这个网络上面有，我们也会不断的画漫画跟这个拍短片啊，来就是很欢乐的来分享，就是这样子到底要怎么样子去做这样子的协作会议。所以我就举一个这个当场。做出来的这个创意的例子，这一位是就是应该是故宫的票务的承办人呢、啊。其实像这样子，就是说他是 in charge of it， 就是不管是承办人也好，或者科长也好，往往都是最有创意的。只是说在之前，就是如果没有像 Slido 这种可以匿名发言的地方哦，因为长官在嘛，那所以属官就是其实不知道要讲什么这样子。那但是因为我们不断的创作出属官可以匿名或者是半匿名或者笔名，或者就是说没有这个民间意见，我配合办理，我根本就他写的三个小纸条过去等等的这样子的情况，我们就是让这些创意有地方能够浮起来，所以我们就把。之前的争议点一个一个去找到，而且呢好比像说像这张大家猛一看可能是无可所解，但是它后面其实有一个故事，就是说他们也试过用像高铁就是 QR code 或感应的这种方法去入场，可他们就发现说长辈的接受度就不高。但是如果你只是做一个民意调查，就会停在这里，就是长辈的接受度不高，年轻人比较能接受，所以这个爱难处理大概就会停在这里。但是如果你深度的请这位长辈来分享他的经验的话，你就听到一个完全不同的故事。你以为长辈很喜欢排队吗？长辈很不喜欢排队。那为什么他愿意排队拿那张纸票入场？是因为那张纸票对他很有意义，他回去之后会放在集邮册啊或者类似的东西里面啊，那他也会在这个餐桌上面跟他家人分享啊。对他来讲，他到故宫这个是他提醒自己说我什么时候到过故宫，他的展览是什么等等的这个非常重要的这个凭证。那你现在把这个拿掉，然后变成就是在 LINE 里面贴图一样的东西，或 QR code 的东西，他其实并不是不会用，因为他都用过 LINE， 但是他就觉得说这个的纪念价值似乎没有办法跟这个相比。那但是呢在当时有故宫的青年咨询委员嘛，当然青年是很能够接受的，但他本身也是一个设计师，所以他就说呢 ，How about， 我们就你还是感应 QR code 入场，但是呢，你入场之后有一个收据嘛，这个我们如果在便利商店有用行动支付的话，它有一个热感应纸嘛，就是丑丑的一张，而且还会褪色的，给你嘛。那但是并没有什么法律规定说它一定要丑丑的一张，而且还会褪色，它完全是可以就是用烫金的方法，然后这个尊爵不凡的，然后比那张票还要再漂亮一点的都没有问题啊，并没有什么法令说收据不能够比票漂亮嘛。那所以这个时候你就可以用一个普通的纸本票，那你就普通纸本票。但是如果你愿意用 QR code 扫码入场的话，入场之后你已经没有在排队了，你就慢慢的去那个就是兑换的柜台，你就可以凭这个 QR code 拿到一张收据，而这张收据看起来比那张票尊爵不凡大概10倍。那所以在这样子的情况下，长辈都说、这样真的太好了，就是我既有这个纪念的价值，它还可以一定程度上客制化，有纪念的价值，而且它也不需要再去排队，长辈也并没有那么喜欢排队，所以就是说就是透过换票的方式来达成了。那像这样子的一个做法，其实除非你把这些不同的朋友们聚集在面对面，我们说见面三分情的这个情况，如果你只是用就是一个 survey 这种预先定好题目量化的方式，根本就没有办法发现。所以在这个情况下，我们去让大家来一起决定我们要讨论哪些，所以 crowdsourcing agenda setting 就是群众一起来设定议程，我觉得就是任何服务再造的第一步。但是就是要小心说，很多时候我们说群众的时候，往往讲的是服务的终端使用者，而会忽略掉就是第一线
线的服务提供者，但是他们才是花最多时间在这样的处理上。我们如果忽略他们的话，就很容易设计出一些帮人民节省一小时，但是要浪费公务人员两小时的这种解决方案了、啊。那这个是绝对不永续的。所以就是在一开始的时候，就要把我们第一线的服务提供者把它纳入进来参考。那当然，我们在报税软体，在最近上线那个登山一站式服务，等等等等，我们其实处理过非常多案子，大概都是用这样子的方式在进行设计。所以如果有兴趣的话，也可以用服务设计的角度去看一些我们之前做的这个经验啊、哦。好，那看大家有没有要举手发问，没有的话我就会一直这样子讲下去。哎呀，哎，有一位，来请。不好意思，政府，我想请教一下啊，请说。就是我们政府在推到一个 T Road 这个 project， 对，大家很不容易把政府彼此之间的那个 system 的 silo， 对，它能够整合在一起。没错。那我在想说，因为这个东西做的真的是非常的到位。对。那我们厨师界也碰到这种问题。是。一堆的 silo。对。那这个 T Road 这个 project 有没有可能，这个机制、这个精神、这个 know how？有没有可能把它买归到我们组织领域里面？当然可以啊。那我们之间是不是 interoperability 可以到位？是是是，当然可以。其实 T Road 它并不是单独的一套系统，它其实是一套资料处理的一套 standard。那它是奠基在就是开放的API 上面 ，Open API 上面啊、哦。那这个其实是我们一开始导入这个是改采购契约范本。而不是去改什么组织作用什么东西，为什么呢？是因为 silo 的形成其实是很自然的，因为大家都是 top down 的去请厂商做，厂商之间也没有很 natural 要彼此约好的这件事情，而且大部分的系统做出来服务的对象都是人嘛，所以它就是资讯的呈现是一回事，但它不一定用资料的方法去进行呈现。那但是好在我们采购契约范本里面本来就有一条是说，如果你就是只能给明眼人看，但是却不能给盲眼人看，不能给视障者看的话，那么这个厂商他是 unprofessional， 是不专业的。如果他要收非常多钱才能够去做无障碍的版本的话，那你是可以把他 disqualify 掉，就是这个厂商根本就不符合专业的资格。那这个在当然我也了解。找了大家很多麻烦的那个就是无障碍检测啊等等的这个 enforcement 底下，其实这个大家说几乎所有的厂商都充分了解到，说你如果要做政府公部门的网站，你就要做左上角三个冒号，而且让就是视障者也能够去看去存取啊。那所以呢，我们就 piggyback， 我们搭在这样子的一种条文的范本上面。我们现在是说机器人也是一种障碍者，这样讲很奇怪，但是就是说如果你做出来只能让人类看，只有资讯的部分，而不能够让机器对机器对接，就是 Open API 的部分的话，那这个厂商也不专业，因为这个很多人他的存取的方法可能不是我们现在能想象的。很多朋友他可能想用他自己的固有族群的语言，或者是说透过 AVR 的方式，或者透过各种各样子的方式，透过不同的前端去接取同样的这个后端。如果你限制他只能用你这样子一个给人看的界面的话，那你就是在剥夺这些朋友们的参与权。所以在采购的时候，现在大家都可以勾说，那你必须要用 Open API 把机器对机器的部分都去释出，那这个是第一步。有了这个之后，就好像厂商他必须要去用明管来施工，而不是用暗管来施工，你就知道说他的资讯流里面哪些可以接得出来。那这个时候我们在上面加上资安的保证，加上资料交换的一些领域的就是所谓的资料本体啊等等这些规范，我们这样子就可以把 T Road 去把它搭建出来。所以我们这整套协调的方法其实有一个就是从外面就可以看到，不需要等 T Road 做完了，叫做民生公共物联网。为什么当时就是在2016年底、2017年初的时候，我们挑了这样子一个题目、啊？他们最近昨天好像还有一个这个影片的发表会，是很厉害的。就是他们在做的事情就是去把我们平常 silo 在各个不同的地方的，包含空气品质，空气品质还分民间量的跟官方量，这个大家应该都很清楚。然后水品质，然后地震速报，然后灾防啊，所有各方面的资讯都把一个一个的 silo 不是拆掉，而是要求他们用 OpenAP。用 Sensor Things 这个 API 去把它分享出来，然后再请我们的国网中心去把它全部集成到国网。但是呢，也任何的研究者也可以自己再去做这样子的一个集成工作。那这样子一集成之后，就变得非常 powerful， 大家都可以去做研究、去做分析，再也不会有说就是你的 model 比较好，还是你的资料比较齐的这个问题。至少在这些 domain 上，为什么我们一开始挑这个做，是因为第一个，这跟大家民生有关，就是你搭电梯到这个15楼，但是中间它预测可能会发生
地震，他提早十秒钟知道，他在八楼赶快停下来，然后让你出去，这个就是蹲下掩护啊什么之类的。那这个对所有人的生活都非常的有感 ，literally。所以我们是挑一个大家有感，因此愿意比较愿意给我们这个预算嘛的，因为这个是就是特别预算嘛。那然后还有就是说这样子解决了之后，它是不涉及各自的，因为不会有一条河冒出来说不要量我的这个污染程度嘛。所以就是在人民有感不涉各自的这两大前提下，其实我们经过了非常多协调的程序，然后去完成了这种跨我已经不知道多少部会了，但总之蛮多部会啊的这样子一个形状的一个，就是我们叫 data collaborative 资料协作关系，也包含民间的像空气盒子。所以如果有兴趣的话，我们在 CI 网站上，尤其是它的资料提供的那个 data platform， 我们有非常完整的说明，也包含我们历届的应用竞赛的这个得主，这一届的也已经快要组得出来了。那所以大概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就可以知道说你要怎么样去做这样子的协调。那图书馆之间的资讯流，涉及各自的是小部分嘛，不涉及各自的是大部分，所以你透过 CI 的这个做法，先做到让大家觉得比较有感，之后再慢慢的再去做，就是涉及各自的部分，或者涉及各自的部分根本就不要用这种方式做，而是用就是开放演算法的方式，就是大家各管各的，但是你用一个 query， 大家把 query 出来那个 insight share 出来，而不是把资料 share 出来。不过我会建议说先从没有各自的部分开始，所以所有这些 standard， 包含 Open API 国发会那个 standard， 其实都已经公布在网上，如果有兴趣的话，也很随时就是联络我，或者是就是去问就是国发会的 GDSESG 的那个小组，就是政府数位服务准则的那个小组。好，那还有没有其他举手的问题？哎，请，没问题啊，请。因为刚刚听起来是 system driven， 那 system driven 的前提是因为有 policy driven， 当然啦，因为有就是改善国法嘛，改善执法，对，是的。所以逼了政府单位出来，可是我先这个 community 并没有一个所谓的 top down 的这种的力量的话，是这个会不会有比较困难度会比较高？其实我们就是之前这个 community 也没有 top down 的力量，我们是试着去说服大家说，我们用的其实是个人的诱因设计，就是说对于那个采购来讲，对于承办来讲，它最大的痛点是什么？就是它的厂商不玩了，然后下一个厂商来的那一刻，那首先它就会有一段转型期，它所有东西要填报两次，然后而且呢，它在 maintain 的时候，两边的 ontology schema 会不一样。那而且本来那个厂商如果 migrate 不完全的话，你这个旧站还得跑一阵子，因为有别人跟旧站已经在接了。那而且新的厂商常常会说看不懂旧的厂商的 code， 所以他决定重写。那重写呢就会开始出现很多错误，那他就会说这个才是对的，我们没有必要做 bug for bug compatibility 了。所以这些大概都是实际上面资讯人员碰到第一线的困难，所以我们说服他的做法就是说，只要你在一开始采购的时候，你掐这个 Open API， 你就完全没有这个问题，因为新的厂商他已经可以对着这个 API 去做前端，你也不需要得罪 SI， 因为得罪 SI 没有好处。但是当你想要看一个新的前端、一个新的发展的时候，你就请他把它接上去嘛。所以像我们的一个叫做登山书的一个新创团队，他就参与了我们的这个台湾登山申请一站式服务网。可是他这个后面其实是我们如果去按各单位联络资讯的话，是营建署、林务局、自然保护区、警政署等等，其实超级 silo 的。那他们的指挥链也并没有编在一起，而且也不是很 top down， 有一个人能够指挥所有这些其他人，他们只是说都跟山有关系。那但是现在院长说好，向山致敬，开放山林，所以忽然之间他们就涌入非常多对山有兴趣，但是对现有的山岳管理系统没有那么有兴趣的朋友，我们就必须要 user friendly。 那这个时候你可以想象，如果他们去架一个新手友善的系统，而且每个都架一个，或者约好一个厂商架一个的话，他们的那个管理成本是非常非常高的，事实上是 N 乘以 M 那么高的。所以我们就说服他说，其实你不需要这样，你只要把现有的系统每个都接上一个 API， 好像一个变电器一样，然后我们弄一个汇流排，然后让新手能够很容易说我想要爬嘉明湖，然后呢我就一次去看中间可能所有经过的山屋啊，所有经过的营地啊，然后呢我选了出发日期啊等等之后，他就自己帮我好像小帮手一样回去刚刚那几个系统去查，就是向阳营地、向阳山屋什么之类到底有没有名额，可不可以申请等等，他就一次帮我发到后面的四个系统。但你本来系统前端还在，后端还在，也没有拆也没有改，那所以对他来讲，他的每天的成本降低，他不再有那个政治风险，就是有些人用新系统 book 得到，新系统 book 不到，而且他也有 credit。 那所以在这三个都满足的情况下，我觉得不一定需要 top down 就可以去做这样的推动，给您参考。谢谢。好，看大家还没有要举手问的问题，没有吗？再五分钟。好，
好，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就要回到 slide 了。好，那有一位叫做 Euphony 啊，问了这样子一个问题，也是非常好的一个问题啊。他说，图书馆界苦恼于高价期刊，这个刚刚有说了，而想取经德国，用国家力量去 negotiate open access， 这真的太棒了。那康塞尔联盟苦恼于经费与语言啊，无法跨出第一步，可不可以用我优异的德语能力，以及优异的行政院资源呢，包含优异的行政院的人、优异的行政院的钱跟优异的行政院的管道，来协助就是图书界来跨出这一步。哇，这次好久没有看到了，非常的怀念。好，对，那anyway， 那就是少见，就是一个汉字就是有两个 syllable。那所以 anyway， 我的 point 是说，我第一我没有什么优秀的德语能力啊，我在德国的时候是相当于台湾小学四年级、五年级的时候，那所以其实我的德语能力差不多就是一个一般的就是四年级、五年级小学生，还没有到那么高的能力，因为当时我们去德法边境，我要一面学法语，所以其实我德语能力，即使在我德语能力最高的时候，也差不多等于一个小学二三年级的学生而已啊。那你可以想象，你请一个八九岁的小孩帮你去 negotiate， 国家力量的学术期刊禁用啊，到底会发生什么事情啊？这个就很难讲了。那大家如果在看我用德语致辞，这个在这个什么汉堡这个什么什么什么联盟啊，什么商会致辞啊，确实我讲的非常的抑扬顿挫，非常有表情。可能是因为德文是看字念音，我完全不知道我会讲什么。请外交部给我一个德文的稿子，然后我就是扮演一个良好的语音合成的角色哦。不过这个角色可能快要失业了，因为那个 speech model 包含这个 nonverbal transfer 的 paper 最近出了啦，所以只要找一个德语讲得很好的念一句，把我的 voice print transfer 给他就好了，大家都听不出差异来的。所以就是说这个大概没有办法说让我用德语去 negotiate。但是我讲英语，那其实翻译成德语再放上我的 voice print， 这个倒是可以。如果你对这种有兴趣的话，我们可以来试着一起做一下这样子的 pipeline 哈。那在这样子的 setting 里面，我是很愿意来帮忙你跟谁。我事实上因为到鹿特丹、到阿姆斯特丹离柏林很近，所以其实我本来就会去柏林，大概五天之后吧，就会在柏林。那我也会去问他们说，他们到底怎么样子去联合 negotiate 这样子的一种 open access 的取用。那其实，在欧洲本来就有一个也是很欢乐的政党，叫做 Pirate Party 嘛。那海盗党，那海盗党其实也蛮厉害的。那他们也有在一些地方有执政过，好比像说，目前就有一个现任的海盗党市长啊，对这个台湾很好啊，有事没事会来我办公室玩啊，然后这个对台湾的印象极好啊，而且就是。是关于熊猫啊等等，都有他自己的一套说法嘛，所以就是说我是很愿意去跟这些做 open access 的朋友。那台湾为什么没有办法用海盗党？当然是因为内政部表示说，刑法里面已经有的罪名不能够当做党的名称，我们是有海盗罪的，所以我没有办法做一个鼓励海盗的政党哦，可能会就是让索马利亚朋友不是很高兴这样子。对，那所以是没有办法做海盗党，但是做类似海盗党的事情，我是很愿意帮忙做，那我也会 pay attention to it， 而且去跟这次去德国大概四大党派都会见到了，我会问他们怎么negotiate的这个过程。所以如果以后用得上我的地方，那我 I'm just one email away， 随时欢迎直接来联络我啊。好，那这样子我们就到这个最后一个问题了。那就是想要请问我对反送中事件的看法啊。好，这个一分钟要处理这个问题，真的是非常的有意思。那不过我想讲的就是说其实我是有 Twitter 的，然后我在 Twitter 上面像最近有 quote 这个蔡总统嘛，说这个黑暗是没有办法驱散黑暗的，只有光明可以驱散黑暗。那这个是就是马丁路德金恩牧师的一个想法。那这个想法其实跟我的想法是非常一致的。我在应该是616，就是第一次比较大的这个游行的时候，其实我就在 Twitter 上面去支持他们。那当时我在 Twitter 上面是这样讲的，说those willing to fight authoritarianism will rally June 16 in Hong Kong, and this is a chance, and still is a chance for the PRC to listen to the people and advance the 16th global goal. 那他们自己在就是联合国第七十四大会2015年自己签名也同意要在2030年成为一个法治国，就是 SDG 的第16项。那所以这个是
大家都愿意看到的方向，也是他们自己承诺的方向。那 sustainable development hinges on peace, on human rights, and rule of law, 这三个都要满足，才能够说它在2030年又达到 SDG 16。所以在这个前提上面，台湾 can help promote the global goals, 不管是奥斯陆自由论坛，不管是 Open Tech Fund, 不管是无国界记者的朋友们，他们现在很需要就是一个安全的空间，他可以在他们的这样子不受干扰的，就是集会结社言论媒体的自由的环境里面，去让全世界继续关注香港的情况。那台湾其实也责无旁贷，没有什么别的位置能够让国际的朋友来做这件事情。那所以不管是在签证上面，在集会上面，在场地上面等等，我们都已经帮了他们相当多的忙，也会持续帮他们相当多的忙。谢谢大家。我不知道大家的 CPU 有没有跑得很热，而且你有没有发现他一口水都没有喝，然后就一气呵成的回答了我们所提的28个问题里面的8个问题。 OK, 好，那因为我们一直都在 Q&A, 所以我们就没有 Q&A 了。 OK, 所以最后我们是不是邀请唐凤政委跟我们一起合照？反过来拍吗？对，就是他不会在这边好奇。正后方的脸空，要不要大家坐一下？